睡前听完一本书。今天我们读秘密，你有没有过那样的夜晚，躺在床上盯着天花板，脑海里反复回荡着那些挥之不去的焦虑、失落，甚至绝望？你觉得自己被生活推着走，怎么努力都抓不住一丝光亮。你可能也想过，为什么有些人似乎总能顺风顺水，而你却像在泥沼里挣扎。今天我想和你一起轻轻掀开那层遮蔽已久的帷幕，一个被称作秘密的东西。它不是魔法，却像一缕悄然渗入黑夜的曙光，能慢慢照亮你内心最幽暗的角落。朗达·拜恩用这本书告诉我们，你的思想就是你命运的琴弦。朗达·拜恩，一个澳大利亚的电视制作人，本来过着看似光鲜的生活，可在2004年，一切都崩塌了。他的父亲突然离世，事业陷入低谷，人际关系支离破碎，他一度陷入深深的抑郁。那种感觉你或许也懂，像被世界遗弃，站在废墟里，眼泪一滴滴砸在心上。就在那时，他的女儿递给他一本旧书《致富科学》，作者是1910年的华莱士·沃特尔斯。那一刻，朗达翻开书页，眼泪砸在纸上，却也点亮了一盏灯。他开始追溯这个秘密，从古希腊的柏拉图到莎士比亚、爱因斯坦，甚至那些改变历史的伟人，都仿佛在无声地传递同一个真理。朗达从自己的深渊里爬出来，不是靠运气，而是靠这个秘密。他决定把这份光分享给世界。于是有了这部纪录片，然后是这本书。秘密不是他编出来的故事，而是他在最黑的夜里亲手摸索到的救赎。这本书没有传统意义上的主角和情节，它更像一封写给你的长信，一场安静的对话。朗达把秘密定义为吸引力法则，像吸引向你的念头，便长串。你的情绪就像磁铁，会把同频的事物拉到你身边。你想想看，你早上醒来，第一念头是今天又要累死了，然后一整天果然小事不断，堵车、争吵、疲惫全都找上门。反过来，如果你心里默念今天会是美好的一天，哪怕只是试着相信，你会发现咖啡的香味更浓了，路人的微笑更多了，机会像不经意间飘来的落叶，轻轻落在你掌心。书里没有虚构的故事，却有无数真实的人在诉说他们的转折。有一个男人深陷债务，夜夜失眠，他开始每天想象自己已经富足，想象支票寄来，想象银行账户的数字在跳动。他不光想，还带着那种已经拥有的喜悦去感受。几个月后，一笔意外的遗产，一份新工作，像被无形的手推过来，债务清零，他第一次在深夜里安静地哭了。还有一个女人被诊断出癌症，那一刻，她的世界像血液里突然熄灭的灯火，四周只剩冰冷的沉默。她没有沉浸在恐惧里，而是每天闭上眼想象自己的身体被温暖的光包裹，细胞一个个恢复健康。她看喜剧，听音乐，写感恩日记，强迫自己把注意力放在活着的喜悦上。医生后来震惊地说，这几乎是奇迹，肿瘤消失了。他说，那不是奇迹，只是他选择了不同的念头。朗达把这个过程拆成3步，请求、相信、接收。你先清晰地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不是模糊的愿望，而是像在深夜里对着星星许下最真实的梦。然后你要相信，它已经属于你。那种相信不是勉强，而是像呼吸一样自然。最后你敞开怀抱去接收，它可能以意外的形式到来，一通电话，一次偶遇，一扇你从未注意的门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大多数人一辈子都在请求，却从不真正相信。我们一边想好想有钱，一边又在心里嘀咕，不可能，我命不好。于是宇宙听到的只有那个不可能。书里反复说，你的感受是指南针，如果你感到匮乏、愤怒、恐惧，那你正在吸引更多匮乏；如果你感到感恩、喜悦、爱，那光就会越来越亮。还有金钱的部分，朗达说，钱不是敌人，它只是能量。你越害怕没钱，越排斥它，它就越远离你。相反，你可以试着爱钱，感激它带来的自由和可能。有人在书里分享，他以前总觉得有钱人可恶，后来他开始每天写，我感激金钱带给我的丰盛，然后机会像雪片一样飞来。健康、关系、事业都是同样的法则。你生病时，如果整天想我好惨，痛苦就会加剧；如果你想我正在康复，我值得健康，身体会回应你。爱情也是，
你越觉得自己不配，被爱越孤独，你越爱自己，曲不好山真弹出世。感激已有的温暖，真正对的人就会被吸引过来。书里最触动我的，不是那些财富故事，而是一个关于孩子的片段。一个母亲，孩子重病，医生说希望渺茫。那一刻，她站在医院走廊，灯光惨白，空气里全是消毒水的味道。她本可以崩溃，哭喊命运不公，可她选择闭上眼，想象孩子在草地上奔跑，笑声像风铃一样清脆。她一遍遍在心里说，谢谢你，我的孩子已经健康了。她甚至在病房里放轻快的音乐，讲笑话，给孩子讲未来的旅行计划。夜里，她抱着孩子，轻声说感恩的话。那种场景，你能想象吗？在最深的绝望里，她没有沉下去，而是点亮了一盏灯。奇迹发生了，孩子慢慢好转。医生摇头说不懂，他却懂，那是爱和信念的力量，在血液里开出一朵安静的花。还有朗达自己，他在最黑暗的日子，事业崩塌，父亲的离去像一把刀插在心上。他坐在空荡的房间，眼泪无声滑落。可当他翻开那本书，第一次感受到原来我可以改变那一瞬的领悟，像黑夜里突然亮起的星替。那种从谷底到光亮的转折，不是轰轰烈烈，却足够震撼人心。你有没有过那样的瞬间，仿佛有人在耳边轻声说，你不是受害者，你是创造者。秘密的核心不是教你怎么变魔术般暴富，而是告诉你，活着的意义从来不在外在的得失，而在你如何看待这个世界。你可能也想过，苦难从哪里来？为什么好人总遇坏事？书里说，苦难不是惩罚，而是你过去念头的回声。但更重要的是，它告诉你，无论现在多难，你都有力量转向。这让我想起那些真正的苦难里仍闪着光的人，就像血液里独行的人，脚下是冰冷的路，心里却有一团火。吸引力法则不是逃避现实，而是直面它，却选择用希望去回应。人生本就荒谬，我们会失去亲人、健康、金钱，可我们仍有选择，是用恐惧填满日子，还是用感恩点亮它。你有没有发现，人性最美的部分就在于此，在绝望边缘，我们仍能选择爱，选择相信，那不是天真，而是勇气。秘密告诉我们，希望从来不是外来的礼物，它是你内心本就拥有的种子，你浇灌它，它就开花。活着的价值不在你拥有多少，而在你如何感受每一天。当你开始感激清晨的阳光，晚上的安静，身边人的陪伴，那些小小的光就会聚成河，淹没曾经的黑暗。听完秘密，你或许会释然，也或许会有一丝怀疑，但无论如何，它像一首低声吟唱的琴弦，提醒我们，命运不是铁板一块，它柔软的可以被你的念头弯曲。今晚试着闭上眼感受一下，如果你相信一切都会好起来，那会怎样？你愿意从今晚开始轻轻拉动自己命运的那根琴弦吗？